真诚发问 ，FPS 玩家最后的归宿到底是头戴还是入耳式耳机？这时候就有人说了，头戴耳机可能更有沉浸感。那今天这个雷蛇战锤狂杀 V3肯定能颠覆你的想法。首先，入耳式是物理层面的降噪神器，它直接深入耳道，把环境噪音死死挡在外面。而战锤狂杀 V3配合这个11毫米的大尺寸驱动单元，比起同价位那些软绵绵的小喇叭，它的低音更震撼，细节更丰富。在游戏里，爆炸声有层次感，脚步声方位极其清晰。最离谱的是，它有 THX 空间音效，解锁虚拟 7.1 声道后，那种空间感和沉浸感真的身临其境。还给了3.5毫米加 USB-C 的双接口配置，甚至附赠了一个高品质 DAC 适配器，不管是手机、电脑还是游戏主机，即插即用，没有断连，没有延迟，音画永远同步。这种物理层面的急速介入，优先级直接拉满。当然，细节佩戴方面，雷蛇考虑的也是很周到，人体工学设计，配上轻量化材质，长时间佩戴耳朵也不会酸胀。TPE 防缠绕线缆，不容易打结，还有内置的全向麦克风，收音很纯净，跟队友开黑爆点，指令传达极其精确。总的来说，在300块这个价位段确实能打。如果你受够了头戴耳机的闷热和压迫，想回归最稳当的竞技体验，那这款战锤狂杀 V3就是个很踏实的选择。